一首神曲《青春鼻》送给大家啊。吃着猴宝，我打小就爱吹牛逼，我妈名字叫李谷一，我大哥是黄家驹，我本人帅过了陈冠希，上学就是前三名，穿着当今最流行。我二舅叫张起灵，那我大是那杨宇莹，懂五行我了会八卦，我媳妇儿是麦当娜，史泰龙是我手下，怎么装逼一顿大搞霸，走过南我了闯过北，懂阴阳我了会风水，我小聘叫郭美美，他们成天要和我亲嘴，我还会加减乘除，三岁就把那大学读，我小妹是林心如，那么吴秀波是我老叔，上过战场我扛过枪，我大姨名叫李湘，我姥爷是潘长江，我有个小弟叫尔康，打小我就长得萌，我大哥叫苏有朋，我二哥叫郭富城啊，三哥名字叫朱武能，金枪不倒我最坚硬，我大爷叫沙武将，我有个保镖叫追命啊，我的名字西门庆，我这人最讲情义，各个部门有关系，我有个表姐叫杨幂，那么刘华强是我小弟，我打炮他妈马炮轰，五岁打虎学武松，我大姨夫是孙悟空，那我表哥叫谢文东，打小我就是去非凡，我四哥叫王祖蓝，我五哥叫陈浩南，那六哥名字叫韩寒，为人优秀的性子直，勤劳憨厚还老实，家里摆十台奔驰，那我爸名叫比尔盖茨，头脑聪明像一休，有个宠物叫皮卡丘，亚洲欧洲和非洲呢保护费全归我收，我读四书学五经，而且越长越年轻，我踹掉了现任穆桂英，我后边娶了个范冰冰，到后边就没气儿了，到后边就没气儿了。